欢迎收看欧美眉必胜客，我是今天的欧美眉陈娜，好久不见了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什么样的超实用小工具呢？第一个工具呢，就是在 Inventor 当中的透视视图，以及还有我们的能够自制萤幕保护动画。如果对这两大超实用的小工具有兴趣的话，跟着陈娜一起看下去。同时，今天在过程当中也欢迎大家帮我们按赞、分享、订阅咯。那我们大家都知道呢，3D 绘图，顾名思义就是用3D 来绘图嘛，这不是废话吗？好，其实最重要的是在 Inventor 当中，我们可以选择3D 的视角，让我们多层次的看到了不同的视角变化。以及大家知道吗？我们平常在手机拍照的时候，最喜欢用的是什么？广角镜头，让我们的画面变得更宽广。可是，在 Inventor 当中，也可以拥有这样的效果哦。教大家来怎么使用嘛？准备好你的左手，使用到我们大拇指放在 Ctrl 键，然后在食指放在 Shift 键，以及中指放在 F3，再将我们的右手放在了滑鼠的左键来进行拖曳，就可以自动变焦咯。那么在自动变焦的过程当中，不管你的图档有多大，细节都能够一一看得到。同时，各位知道在主力键的等角视图当中，最常遇到的状况就是，为什么第一个物件总是挡住我们中间后面想看到的一些设计呢？别担心，有了透视视图的功能，它会自动的将前者屏蔽掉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清晰的了解到所有视角，还有我们设计的细节跟内容咯。听到这里是不是觉得非常的吸引人呢？别走开，还要教大家的第二个超实用小工具，就是自制萤幕保护动画。大家知道啊，其实现在电脑都有很多内建的萤幕保护程式的，对吧？但是有时候真的是会看腻了，所以教大家用 Inventor 就可以来 DIY 咯。怎么做呢？先选取到我们自由旋转的图示，再搭配了 Shift 键以及滑鼠的左键来进行拖曳就完成咯。但是这个功能啊，其实非常消耗显卡。当然，如果你们家有非常多新的显卡，有多的可以分给我了。好，就不用担心这个问题啦。以上就是我们欧美眉必胜客今天为你带来的全新一课。如果想要获取更多的最新资讯的话，记得一定要帮我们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还有跟陈娜留言互动哦。那我们下一次的必胜客再见面了，拜拜。